能跟你做兄弟的女人谈起来才是爽的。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说这个女生她也许非常的漂亮，但是她内心啊跟你一样，就是有着理性、目标、情绪稳定，而且还有扛事儿的能力。这种女人她既能够满足你对爱情和欲望的需求，又能够填充你对事业的野心，让你能够在情场和事业上双丰收啊！大多数兄弟呢这辈子都意识不到一个东西，就是你真正爱的不是某个女人，而是另一个自己，一个能够跟你站在同一高度，甚至偶尔能够压你一头的对手。只不过这个对手呢刚好长了一副让你心动的美女外表啊！你跟这种女人在一起之后，我可以这么说，你完全可以大大方方带她去应酬啊，甚至是带她去商 K， 没有问题的啊，就去夜场没有问题的，因为她不可能跟你闹的，她知道你的事业是不容易的，她知道这些这只是对吧？啊，她能够接受，她知道你不是去享乐的，而是去征战沙场的，所以她只会落落大方的坐在你的身边，在你喝多了之后给你来一句什么？这杯我来吧。啊，跟这种女人待在一起，我说实话，每一次你征服她的那个过程，其实就是在完善你自己的灵魂。而大部分兄弟呢，说实话，真的可能从来都没有体验过这种棋逢对手的爱情。你们遇到的大部分都是什么？小女孩、傻白甜啊，你所认为的优秀的，但是其实也就是的女孩子，对不对？比如说什么是傻白甜，就是你要去兜底，你要去照顾她，甚至她经常会不尊重你，让你感觉很难受，就是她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这种感情对于你来说呢，其实会让你消耗，这是肯定的啊，甚至会越谈越累啊。那有的兄弟呢，听到这里可能又会热血上涌啊，会急着问什么？那到底去哪里找到这样的女人 ？OK， 这个就是我今天要讲的第二个重磅消息。那这种女人呢是找不到的，但是啊，你可以亲手培养一个出来。也就是说，哪怕你现在喜欢的女生她还不够成熟，她经常跟你闹脾气，甚至是折腾的你非常的痛苦，但是呢，你依然可以把她亲手培养为那种就是滋养你灵魂和事业的人。而你需要做的是什么？就是培养出你身上的3种能力，尤其是最后一个，它能让你之后的每一段感情都能舒服到让你刻骨铭心。那我们可以按照顺序来说啊，就首先就是第一种能力嘛，叫做把酒言欢。也就是说，你跟女生遇到问题的时候啊，就是不要去发泄无效的情绪，你可以观察一下男人之间的相处，尤其是强大男人之间的交情。两个男人闹了矛盾，骂两句，打一架，或者说喝顿酒，可能事情就翻篇了。那之后还是该怎么办怎么办，对不对啊？他们是很少翻旧账的，很少就是那么一句话去什么3更半夜的就去琢磨，他更不会揪着你去问什么，哎，你到底在不在乎我呀？而很多兄弟跟女人相处的时候，为什么总感觉女生会不尊重你，完全就不会顺从你的想法？其实就是因为你身为一个男人，竟然在用女人的方式去跟他相处。你们每一次有矛盾，你都会去跟他强势，去跟他吵架，对吧？甚至去施压，去断供等等。闹到最后呢，你甚至会忘了你们是为什么吵起来的，只想着要把心里那口气给出掉。其实这跟小孩闹别扭是差不多的。你用这套小女孩的方式跟他相处，那他肯定也会跟你去置气，他也会去冷淡你的，他肯定会跟你什么发脾气啊，这种对吧？一直闹啊，感情本身就是一面镜子，你用脾气去面对女人，那他还给你的那就是更大的脾气。那些真正强大的男人，他们在遇到问题的时候呢，不是没有情绪，而是能够控制情绪。他会直接告诉这个女生，我不陪你耗情绪，但我愿意陪你解决问题。你有什么意见，或者说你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你可以直接告诉我，我希望我们能够把话给摊开了，把事儿给翻篇，对吧？这样大家都省心啊。那女生她一听，她就会意识到什么？哦，你是来跟我解决问题的啊，你是能够带着我往前走的，你是来帮助我的，而我是来找麻烦的。那如果他继续闹下去，他自己就会知道他自己是错误的，那肯定就会慢慢的就会愿意配合你，尊重你，甚至你在他心目中形象就会越来越往上走，对不对啊？甚至我说实话，相处久了，女生会觉得说跟你沟通是非常舒服的啊，跟你在一起，哪怕就遇到天大的问题，她也是很有安全感的，因为她就觉得你能带着她一起去解决。那这种舒适感和松弛感，其实就是你们升级关系最顶级的润滑剂。OK， 然后就是第二个能力了，叫做独自精彩。男人在感情里的那种最无敌的状态啊，其实就是一人风月，自成星河。你喜欢他，去讨好他，这些都是 OK 的，但是你不会因为得不到他就去患得患失。他给你反馈，你接着；他不给你反馈，你就撤退就好。这个就好像是你跟你的兄弟相处是一样的，你不可能说你天天都跟你兄弟腻在一起吧？那肯定是
各忙各的呀，平时对吧？各自有各自的生活啊，毕竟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精彩人生。哪怕你兄弟今天没有回你消息，你也不会去难受啊。你下次见面该聊天聊天，对吧？该怎么样怎么样，照旧啊。而且你越是这样的兄弟，你有没有发现，就是越跟你们处得更久，关系会越来越好。那感情其实也是一样的逻辑，你的自我价值感不要建立在他爱不爱你这件事上，知道吗？你有自己的世界，他在你的世界里面是锦上添花，不是雪中送炭。而普通男人最容易犯的错就是什么？就是把女生当成你的救命稻草，觉得喜欢一个女人，但是得不到她，好像心里就少了一股劲儿一样，感觉做什么都是没意思的，甚至事业都不想弄了，只想把所有的精力拿去征服那个女人。那你身上这种匮乏感呢，其实女生隔着800里都是能够闻得到的。而我们从人性的角度来看，一旦她捕捉到了你的匮乏，就会触发2种本能的选择。第一种，本能逃离，没有人愿意承接另一个人的人生缺口，你的执念会变成无形的压力，会让他预感到什么？就是往后要不断的为你的情绪负责，这种压力就会让他主动的逃离。第二种啊，就是顺势拿捏，人性都是趋利避害的。当他看清你非他不可的时候，就明白不需要去多付出一些价值，对吧？特别是对等价值，那仅凭情绪拉扯就能够成很低的成本的去掌控你。而真正强大的男人，他身上会有一种很好，但是我比你更好的一个自信，他有独自精彩的能力，他有热爱的事业，他有让自己快乐的本事，甚至有支撑起来生活的底气。所以他对女人就没有执念。那这个时候女人在他身边呢，不再是一个填补自身的工具了，而是锦上添花的点缀。那这个时候女人才会有危机感，她才会时刻觉得自己还不够优秀，随时都可能会跟不上你。那这种动力会让她不自主的加大对你的投入，而这也是优质关系的一个底层逻辑，就是你要先成为一个更优秀的自己，然后让女人自发的去追随你，成为一个更好的她，最后来反哺你。OK， 我们再来讲一下第3个能力，好吧，叫做六亲不认。也就是说，当你在拼事业的时候呢，你会进入到一种忘我的心流状态啊。你在忙事业的时候，可能你兄弟叫你去钓鱼，叫你去喝酒什么等等，你不仅不会去，而且你在忙完之前，你连消息都懒得回他。那对女人其实也是一样的，只要你在忙事业，那你就要敢于忽略她的情绪，不管是好的还是坏的情绪，你都不要让她打扰到你。为什么？因为女人从来不会因为你太在乎她而留下，她只会因为你太有价值了而离不开你。人性底层有一个铁律，注意力在哪里，价值感就在哪里。你把全部注意力投注在她的身上，她就会下意识的觉得你的注意力是不值钱的，因为太容易得到了。随手一招你就来了，甩个脸色你就跪了。你越是追着她的情绪跑，她就越觉得你廉价。反过来，你埋头干事业的时候，那种全神贯注六亲不认的状态本身就是最强的雄性魅力。他闹情绪你不接招，他撒娇你不跑偏，他甚至会反过来琢磨这个男人到底在忙什么，为什么连我都影响不了他呀？他反而会开始害怕失去你，他会开始主动往你这边靠挡。所以说，真正的男人给的是结果，不是情绪价值的零存争取。你现在六亲不认的拼个3-5年吧，5年之后给他一个更安稳的家，更好的生活，更足的底气，这个才是大爱。天天哄着他，顺着他，陪着他一起沉沦，那叫互相消耗啊，那不叫爱情。不过很多女人，尤其是年轻一点的这种女孩子她们是理解不到这一层的，所以这个时候就需要你站出来，去告诉她，在我这里事业永远是最重要的。我要先有稳定的事业，才能够有足够的底气去满足你想要的浪漫。所以你没有必要跟我的事业去争宠，你先给我毫无保留的支持，我才能够给你更轻松愉快的生活你一定要记住就是对于男人来说，事业是山，感情是水，水是围着山转的，你的山越高越稳，你身边的水才会源源不断并且稳定长久。可能这个时候又有的兄弟会说，哎，这太难了，我做不到啊。但我告诉你们，没有人天生就会。那些活得通透、活得滋润的男人，哪个不是在坑里摔过，在夜里哭过，然后再把自己一点点的掰成现在这个样子。我有一个差不多50岁左右的一个学员就是怎么说呢，就是被我从那滩烂泥里面救出来的。
曾经他以为说，哎，只要足够的爱那个人，对他足够的好啊，他就一定不会离开我。结果呢，被辜负、被轻视、被当成理所当然。后来还好的是，在我这学习了人性之后，他就懂了女人的那点什么心思啊，什么人性的运行规则啊，这些，他后面就翻盘了呀。50以后也可以翻盘呀，对不对？兄弟们，一定不要被当下的困难所打倒。你是一个男人，对你来说没有做不到的，只有你想不到的啊。还有就是你自己没有全力以赴去做的啊。当你真正静下心来去研究人性的时候，你谈的就不再是一个单纯的恋爱了，而是对你自己的一场人生修行。走到最后呢，你就会发现你现在得到的不只是一段关系，一个爱人，更重要的是你会得到一个崭新的后半生。OK， 多看教哥啊，多学人性，多用人性。下课。